最近国际情势让人感到不安，但是没有想到，昨天晚间9点多，民众准备要睡觉的时间，桃园市桃园区突然防空警报大响，而且一响就是15秒钟。附近居民群吓坏了，跑出门查看。那么当下还有人以为是发生战争，但实际追查却发现，原来是朴子派出所的警报器故障发生误响。 尖锐警报拉长音量，回音环绕四周，惊醒梦中人。民众吓到，拿起手机拍下突发状况。这一响足足有15秒。25号晚上9点46分，桃园市桃园区防空警报突然响起，附近居民吓了一大跳，网友们更是议论纷纷。有人猜测，以为是发生战争了；也有人无奈地说，假如是演习，也要通知，不是说放就放。我以为他是防空演习，早上也会啊。所以你没有吓到？ 习以为常，对，我是习以为常。那你们有没有吓一跳？没有啊，很正常啊。他们3不时偶尔会放啊，我们已经习惯了。警报声响到底从哪来？搞了半天，原来是桃园市朴子派出所的警报器误响搞乌龙。警方解释，所内的电子式防空警报器故障误鸣，值班员警发现后，随即按下消音键，并关闭总电源。电子式警报器因基板故障造成误鸣15秒。 请民众无需恐慌，本集业已派员检修，将于今日恢复正常。造成民众恐慌，派出所赶紧道歉，好在只是虚惊一场。不过警报声响突然大作，真的是吓坏不少人。记者林书强，桃园报道。